美国各大公司开始大裁员，真的不是没有理由的。一名前 Google 的员工，他在抖音上面的工作就是发表他在 Google 工作有多么的轻松，什么都免费，现在被裁员了。他现在对着镜头哭说，不知道为什么。这是一个非常常见的景象，很多人被开除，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来好好讨论一下，川普也要找回他的工作。虽然离2024还有2年的时间，但是他已经开始竞选了。第一个背书的参议员，竟然是一直以来他的死对头 Lindsey Graham。为什么？川普在2024的竞选过程当中应该要注意什么？今天我来讲一下我的看法。在我们开始之前，请你去我们的网站 loveainews.com， 或是直接到下面参加我们 Coffee 的会员，直接支持我们现在做的事情。我们从来就没有跟 Google、跟 YouTube 的广告上面得到任何的收入。这个频道是100%由你这个样子的观众来支持着。我们需要自己的媒体，我们需要真正的使用圣经的角度来看现在发生的事情。翻转这个时代，需要你跟我一起努力，而且坚持。所以，请加入我们的会员，还有帮我们按赞、订我们的频道。最重要的是分享这个影片。如果你也想要一起抵抗我们的文化价值观一直被左派侵蚀的话，分享这个影片。欢迎教会来支持我们的事工，欢迎保守派的企业来支持我们，来买我们的广告。我们很需要各位的帮忙。美国是一群基督徒建立的国家，历史上最自由的国家是由一群基督徒建立的，最多元的国家需要一群基督徒来建立，最繁华的国家需要一群基督徒来建立。现在我们需要一群基督徒来夺回我们的国家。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前一阵子 Elon Musk 买下了推特，然后展开了大清洗，开除了一堆人。他被媒体形容成一个没心没肺的神经病，说他无缘无故买下一间公司，然后刻意摧毁那间公司，只因为他觉得这样子很好玩。但是最近有一些影片出来了，说明 Elon Musk 做的只是冰山一角而已。这样子在大型公司的大开除早就应该发生了，果然没有错，推特大开除。几个月之后，每一间大型的科技公司都开始自己版本的大开除。以上是目前美国增加失业的人数。Good job, Joe Biden。我就来挑一个比较冷门的吧。OK，Spotify 开除了6%的员工 ，CEO Daniel Ek， 不知道怎么念。OK， 星期一的时候跟员工宣布，这间9800人的公司将会有600人失去工作。Spotify 只是其中一间宣布要大裁员的公司而已。Microsoft 微软说他们将会裁员10000人。Google 裁员12000人 ，Amazon 会裁员18000人。2023年才开始不到一个月，美国的科技公司就裁减了46000个工作岗位。根据 Crunchbase 的报道，去年就已经少了107000个工作机会了。那有可能这些大公司开除这些员工是正确的决定吗？或许吧，或许像 Elon Musk 这个样子的人，这个人开了这么多间的大公司，他做了很多事情其实是有理由的，是经过精密的决定的。不过可以讨论的是，那些大公司的员工过去已经好久了，不断的展现为什么现在发生的大裁员是必要的。举个例子， Nicole Tsai， 他的职位是 Google 的 Partner Service Program Manager。 这位蔡小姐最爱做的事情呢，就是上推特炫耀她在 Google 上班的福利，基本上就是讲说她上班什么事都不用做，然后在那边吃这个喝那个。我一直都不是很了解为什么这种我的一天的影片会这么红，就是如果说那个人的人生很有趣，然后他每天都过做很有趣的事情的话，我大概可以了解，例如说什么深海的潜水员，或者是什么在南极工作的科学家，或是又爬很高的那种电线杆的电工，我大概会看那样子的影片，那样子的人生算是有趣的，我会有兴趣，那样的工作是有趣的，然后有挑战性的，所以观看的价值会很高。但是一个在办公室里削铅笔削一天的员工好像没什么大不了的，但是这位蔡小姐还是爆红了。我们来看她拍的我在 Google 的一天。Day in my
my life working from the Google LA office. I always grab some candy from the reception before heading in. This used to be an old aircraft hangar, so the decorations hanging from the ceiling kind of looks like an aircraft flying in. Before it was a Google office, this aircraft hangar belonged to Howard Hughes, so there's tons of memorabilia. Next, I'm going to pass by these art installations. They're a really good photo op, or you can sit in there and get some work done. I'm going to head to the coffee shop to grab some coffee and a fruit cup since I missed breakfast, and then I'm heading over to this butterfly-themed room to take my first meeting. Then I'm going to head over to the confetti room to take my next meeting. It's so sparkly and beautiful in here. I love that a lot of our rooms are themed. Then I'm going to grab my two favorite drinks, which is this green tea and coconut water. Next, I'm going to go upstairs and grab some lunch. They always have pizza and a variety of different vegetables and meat. The food is always really good, and of course, everything you see in the office is free. On my way out of the cafe, I ran into a Doogler, which is a dog Googler, and ran into some ghosts. When they were renovating the office, there were a lot of spooky stories from the crew, so there's a whole area in the office where you can listen to them. Then I got more work done and headed over to the massage chairs to wrap up my day. Let me know what you want to see next. 对，这个按摩椅是最重要的。他花了一天的时间吃巧克力、喝椰子水，自拍了一整天，观看办公室的艺术品，然后他也开了两个会。OK。他一整天就开了两个会而已，基本上一整天就在那边走来走去，然后漫无目的在那边吃饭。那你看完这个之后，你会发现他一整天的工作下来，唯一缺少的东西就是工作，或者是我们一般的人认为是工作的工作。看起来他没有做任何事情，没有做任何重要的决定，没有创造任何的东西，不太确定为什么 Google 会需要蔡小姐在那个建筑物里面。那很明显 ，Google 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需要蔡小姐？所以才会有接下来这个不经意搞笑的影片。Day in my life, getting laid off at Google. So I woke up to this really ominous text from my boss, and I honestly had no idea what it was going to be about. So I called her the minute I woke up and saw this, and she told me to check the news and my email. So I rushed downstairs to find out that I had lost access to basically everything. I couldn't log into my email or even check my calendar. I called my boss back, and we just sobbed over the phone because she was also finding out about my layoff for the first time today too. I started getting calls from a bunch of my coworkers and started finding out who else was let go on my team and some neighboring teams as well. But I think the worst part is that it seems like no one was consulted on this decision and everyone was just finding out about the layoffs at the same time. It just felt like a really bad game of Russian roulette and there was no consistency around who was let go. It was also not performance-based, so it just felt really random. I opened up LinkedIn, which honestly was not great for my mental health. There were so many people who were in the same boat that were both equally as shocked and blindsided, but it did help me feel a little less alone. Honestly, I spent so much of the day crying that I just felt so tired from being sad and wanted to do something that would just make me feel better. Luckily, I have an annual pass, so I headed over to Disneyland because I wanted to go eat my feelings. So I started off with a cinnamon galaxy churro and then went to the teriyaki turkey leg. This is a special limited edition item for the Lunar New Year celebration at Disney California Adventure. I had some Rice Krispie, a corn dog, did some drawing, and even had another churro. I don't really know what's next for me, but I'll be vlogging my journey and posting more content about it, so feel free to follow along. 我是一个喜欢黑色幽默的人，我知道这样的想法很糟糕，特别是身为一个基督徒，我也想要看到一个就是跟这位蔡小姐一样开朗的人。然后呢，但是他是死刑犯，他要拍的就是他被行刑的那一天，我只觉得很好笑而已。OK， 大家好，我今天是我被执行死刑 的一天，我早上起来吃完最后一餐，剩下的请各位自己想象。欢迎把自己的想象这个写在留言区，这个故事接下来的发展。不过我想要说几件事情。他说这个裁员是一个很糟糕的俄罗斯轮盘。各位如果不知道俄罗斯轮盘是什么，就是 Russian Roulette 是什么的话，就是一把左轮手枪，里面放一颗子弹，然后两个人轮流对着自己的太阳穴开枪那个游戏，很多电影场景里面都有。他说这是一个很糟糕的俄罗斯轮盘，好像是在说有不糟糕的俄罗斯轮盘一样。俄罗斯轮盘唯一的目的就是最后会有一个人死掉，所以一定会是一个糟糕的一天，至少对其中一个人来说。那第二个就是他才刚被开除，失去了维持生活的收入，然后他第一个反应竟然是跑到迪士尼乐园，然后把他接下来就是维持生活的存款花在很贵的垃圾食物上面。我不知道，但是好像不是一个
最好面对失业的一个攻略。那第三个，我没有针对这位蔡小姐，我的确有一点先入为主的观念，因为她在一间很邪恶的公司工作，她的公司封锁保守派的声音，我们透过 YouTube 跟 Google 都没有拿到赚到任何一毛钱。所以说，如果你想要加入我们会员的话，现在是可以大大的帮助我们。不过我不认识他，他看起来也是一个算是开朗的人吧，活泼的一个人。我不知道，就好像我在节目上好像是一个很有趣、很活泼的人，但是我其实私底下是非常无聊的一个人，很孤僻。上次我讲到我随身携带的物品，有人就会问我说：“那你去哪里带着枪吗？”我的回答就是：“是，但是我哪里都不去，除了上班、教会，剩下的时间我都在家里。”总之，我很难为这位蔡小姐感到难过或者是同情，特别是一个人特别把电话拿出来然后录下自己的眼泪的时候。我的人生也有很难过的时候，也有很心碎的时候，也有很害怕的时候，我相信每个人都有，但是我从来就没有一个冲动想要把我的难过拍下来分享给世界，让所有的人看到。所以我很难了解那种在 Facebook 上面写文章然后说自己很难过，然后拍一张自拍真自己在那边哭的样子，那个照片放在上面博同情的人，这一瞬间就把那个人的心碎变成了一个至少部分上面的表演，因为他们在使用他们的眼泪当作是一个影片的内容或是照片的内容，他们并不是把他们的不幸当成是一个很严肃的事情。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把他们的不幸当成是一个很严肃的事情？这就是为什么我每次看电视的看到那些明星在那边哭，我就觉得都还好，什么小 S 在什么娱乐百分百上面啊，许志安外遇开记者会啊，女艺人家暴拍上来放到 FB 上面啊，我都觉得是在演戏。那这里我们需要学到一件事情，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特别是现在的年轻人，很残酷，但是是事实，在一个工作环境里面，每一个人都是消耗品，每一个人都可以被取代。当然不是在说人是消耗品，你身为人，你是神的形象，你是尊贵的，你是尊荣的，你的人生不是消耗品，你在你家里的地位，你也不是个消耗品，但是你在工作上面，你就是可以被取代的，跟死亡一样现实，总有一天你会被取代，不管你是辞职，还是被开除，还是裁员、退休，总有一天你会被取代，而且这是我们每一个人都会面临的。但是你可以控制你被开除的可能性，你可以让自己变成比一般的消耗品更有价值，你可以把自己变成一个虽然你还是有一天会被取代，但是并没有那么多的人可以来取代你。这个是个很残酷的事实，一个你永远都有可能被取代，你可能永远都没有你想象中的这么重要，不应该让你觉得丧气失去斗志，反而是应该让你更努力，更有野心，更想要创新，让你跟工作更努力，不是让你每天提心吊胆的过生活，而是要更谦虚，工作更努力。如果这个心态反而是让你更努力的话，当你有一天真的被取代了，你反而会继续更努力，而且继续的往成功的方向前进，只是换了一条路继续走而已。我们每一个人的工作有一天都一定会被取代，但是我们绝对可以朝着我们的目标，我们的方向继续走。如果我们能磨练我们自己的能力，如果我们能永远都不自满自大，如果我们工作永远都比我们身边的人都还要努力的话，那我们就很有可能会成功。这简直就是跟耶稣爱你一样，是个千年不变的道理。我这辈子还没有认识过一个人，就是工作努力，然后才能出众的人，然后完全没有任何成就。或许不是很有钱，或者变成一个暴发户之类的，或许金钱只是其中一个衡量成功的标准，但是财富本身并不代表成功。所以我在这边想说的不是每一个工作努力才能出众的人都是百万富翁、亿万富翁、千万富翁，但是他们都很成功，在某个程度来说。所以在这边蔡小姐最大的问题就是，不只是蔡小姐，很多人都是这个样子，我以前也是这个样子，很多人其实并没有在做什么很重要的事情，或是试图做什么事情是其他的人都没办法做到的。很多人工作只是为了钱多事少离家近，任何人都可以取代他，他们把自己放到一个极度脆弱的一个地位。当一个人对于一间公司或是一个社会的贡献是可以被任何人模仿、任何人取代，而且他们的贡献可以是被任何人吸收，然后不会有人发现
如果少了它会少了什么的话，那我们就会变得非常容易被取代，而且我们会失去任何谈判的价值。例如在美国这个地方，有很多的人在快餐店打工，长期以来只做一个工作，很舒适很熟练，然后他就认为说老板应该要给他更多的钱，但是老板根本懒得理他，因为他们的工作可以随时被抹去，甚至直接被取代，甚至被一个荧幕取代。现在在麦当劳点餐干嘛一定要你点，放个荧幕在那里就好啦。机场化位干嘛一定要你在那边当地勤，放一个荧幕就好啦。所以我们现在人最好的方向就是努力的工作，提升自己的能力，当一个创新的人，把自己放到一个熟悉的产业或是任何其他产业，一个自己能发挥能力然后创造价值的地方，然后很难被其他人取代的地方或者是模仿的地方。我在这里不是在帮大公司说话，或者是在支持那些亿万富翁、百万富翁压榨、贪婪压榨员工，我也不是在说这个是我希望世界运作的模式，而是这个世界就是这样运作的。而我们能做的就是面对这个样子社会，我们在我们的人生当中找到成功的目标还有方法，不管我们喜欢还是不喜欢这个样子的世界，现实就是这么的残酷。那说到无法被取代的人，我们的川普总统目前只有两个人宣布他们会参选2024，第一个是 Joe Biden， 第二个就是川普。 Mike Pence 好像有在暗示他会参选， Nikki Haley 好像也有暗示他会参选，但是只有川普说他一定会选。这个是他去 New Hampshire 跟 South Carolina 竞选的讯息。 When I announced, I just want to put my cards on the table. We're playing that very big game right now, the biggest game of all.Because it involves the country and the survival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But when I put the cards on, and then I said, all right, let's go. They said, he's not campaigning. This is like about a month ago when I announced. Well, I said, you know, I got 2 years. They said, he's not doing rallies. He's not campaigning. Maybe he's lost that step. I'm more angry now, and I'm more committed now than I ever was, because...川普真的是很棒，他在这边承认大家对他竞选的时候的批评，还有他竞选的时候这些有些疏失，而且他也有开始在做修正。他还没有开始做那些种大型的那种造势活动，这个活动相对来讲是一个非常小型的，算是一个当地私下共和党党内造势。然后他说，我从来没有比现在更愤怒，但是他说话的方式并不是很愤怒，目前好像也没有什么看起来愤怒的必要。川普竞选2024跟竞选2016的时候很不一样，他现在是个不同的人，有着不同的经验，还有整个政治的生态跟风气都不一样。我同意他还有两，我也同意在那边说什么啊，他绝对不可能啊，输定啊，那种声音全部都是 BS。 但是我觉得可以说他感觉好像没有之前那样子的火热，他在2016年的时候他那个气势跟现在差蛮多的，他的目标好像没有2016的时候这么明确。我还记得2015年他从手扶梯下来的时候，他说那些非法移民 ，OK， 都是一堆强奸犯，一堆杀人犯，我们要盖一座超大的高墙，把那些人挡在外面，把那些人那叫个侵入我们国家那些人遣返，然后墨西哥会付钱。那不管你对这段话的观点是好还是坏，没有比那个样子的目标更清楚的。说我们被中国捅后门 ，OK， 一堆很烂的贸易协定，我们要讨回来，我们要跟中国讨回来。我不管你喜不喜欢这一段，还有之后的贸易战，当时他的讯息是超清楚的，当时没有一个参选人敢说这个样子的话。但是现在整个共和党里面有非常多川普留下来的目标跟影子。川普真的是把他的想法深深的植入到整个共和党的核心里面，特别是选民的心中。所以我觉得现在的川普要把2016的时候他那个时候的他找回来，还有他那个时候的方向，因为现在有太多的共和党的人在模仿他了。之后他去了 South Carolina 南卡，也是一个共和党当地的这个竞选活动，然后他得到了当地的参议员的背书 Lindsey Graham。There's one thing I want to talk to you about. How many times have you heard we like Trump policies, but we want somebody new? There are no Trump policies without Donald Trump. I was there. You know why $400 billion was given by NATO nations? Because he asked and they were afraid to say no.
Every president since I've been up there has asked NATO to give more money, but they gave more money when he asked. People talk about China. You did something about China. They finally paid. Everybody's been talking about China. You made them pay. You know why Mexico said yes to you? Because you scared the hell out of them by taking on China. We live in a dangerous world right now. The good news for the Republican Party, there are many, many talented people for years to come, but there is only one Donald Trump. And I say this sincerely. You can talk about his policies, but you could not do what he did. 这个我认为就是川普要大推特推的讯息。然后我觉得很可笑是这句话是从 Lindsey Graham 来的，因为 Lindsey Graham 感觉就是一个 Rhino 深层政府爱乌克兰爱战争 Roe v. Wade 被推翻了之后，他自己推出来一个联邦堕胎法。而且 Lindsey Graham 2016的时候他是反川普的，反的跟什么一样，不过他当时是一个也是一个总统参选人，所以说understandable。然后慢慢的他才变得比较支持川普。那不管你喜不喜欢 Lindsey Graham、不管我喜不喜欢好了， Lindsey Graham 的确是一个非常好的出庭律师，而且他很会搞选举，他同时也是一个非常有才能的政治人物。就算很多人跟我一样认为他是个没有骨气的左派间谍，但是现在 Lindsey Graham 把他的赌注都赌在了川普的身上，的确告诉我们这里面的确是有一些政治计算吧。Lindsey Graham 认为整个共和党的风气，整个国家的方向还是朝着川普走的，而且 Lindsey Graham 抓到了川普竞选的重点，就是 There is no Trumpism without Trump， 没有川普就没有所谓的川普主义。佛州州长 Ron DeSantis 竞选的模式，他还没有宣布参选，但是支持他参选的人现在呼喊的就是，就算没有川普，川普主义还是可以继续延续。然后 Ron DeSantis 是一个川普 2.0 OK 升级版。 DeSantis 比较守纪律，学历比较高，比较会谈判，比较有政治手腕，而且没有那么多争议性。等于说就是整个 Ron DeSantis 的阵营的方向就是，我就是川普，而且我还比川普还要好。所以川普的竞选方向就应该是没有什么其他川普，川普就只有我，我是独特的，我是无法取代的，我就是最能代表美国的这个保守派的指标，没有人能跟我一样。的确你可以找一堆人来模仿我，但是只有我可以当我，就算我们的方向都一样，就算我们的政策都一样，但是只有我可以做得到，因为我是川普，所以只有我可以完成。那 DeSantis 的阵营就会说什么啊，他也做到啦，而且还做得比川普好哎。然后川普就会说，没有我，你什么都做不到，你连模仿的方向都没有，你那个佛州州长的职位还是我帮你搞定的。第二个，如果说没有我在全国层面保护你的话，你的这个州长根本什么都做不到啊。OK， 我觉得这是未来总统辩论会还有总统选举人互相拆台的方向。但是如果我们只看政策的话，我不知道川普会不会赢。因为目前整个共和党还有在共和党里面比较聪明的政治人物已经学取了很多川普的这个政策方向，很多东西是在七八年前是不可能接受的，例如像移民政策、边境管理、国际贸易，还有政府在每个美国人的人生当中扮演的角色多寡，这些都已经被现在的共和党的人吸收成他们的政策了。所以说川普现在要做的事情反而是脱颖而出，就是要脱颖而出的东西就是我就是我，川普就是川普，没有我的话谁都没有勇气做到。没有错，我超有争议性，没有错，我讲话超没有礼貌，没错，我很难被别人猜测到我下一步要干嘛，没有错，我跟那些政治人物每天在那边你侬我侬的就是不一样，这些东西不是一个负面的攻击，这些东西是我川普的强项，是我川普的武器。然后这个就是 Lindsey Graham 给出的方向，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棒的方向。我觉得川普可以诠释这个的重点。现在如果选的话，共和党党内初选也一定还是川普当选，川普在共和党内还是独占鳌头。Ron DeSantis 的支持率好像只有在 30% 左右，因为他在佛州做的真的非常好。但是就以目前来讲，共和党提名还是以川普占多数，只是川普有非常多的点是可以被攻击的，例如他之前说不需要正当程序，先把枪夺走再说，还有
我先放这个影片，不然又有人说我胡扯，在那边拆台。Have to do something very decisive. Number one, you can take the guns away immediately from people that you can judge easily are mentally ill, like this guy. You know, the police saw that he was the problem. They didn't take any guns away. Now that could have been policing. I think they should have taken them away anyway, whether they had the right or not. A lot of times, by the time you go to court, it takes so long to go to court.To get the due process procedures, I like taking the guns early, like in this crazy man's case that just took place in Florida. But take the guns first, go through due process second. 不只是这样，还有他在他家就是同婚通过了之后，办了一个 LGBTQ 的这个派对，很多保守派跟基督徒不会喜欢，也不会接受这一点。你说你尊重就算了，你还开个派对庆祝，这太奇怪了。还有他说他其中选举的会输，是因为保守派太支持生命，然后不跟堕胎的人妥协。最重要的就是疫苗，川普一直以来都是很挺疫苗的，他觉得疫苗是他执政下面非常大的优势。但是后来证明就不是这么一回事，疫苗没有停止 COVID 散播，没有停止死亡，很多年轻人打了疫苗之后还增加了死亡率。不只是这个样子，现在根据 Verse 这个组织的报道，目前已经有超过150万起的疫苗促成的负面反应了，而且促成了33,746起死亡。所以未来会怎样真的很难说，而且这个数字很有可能会更高。因为你可以想想看，你有没有认识就是一个人他打了疫苗之后，然后显示出来什么心脏啊、肺啊、身体啊、心血管啊，甚至中风，那个人有没有去 Verse 的网站上面登记？很有可能没有。我大概认识大概有五六个人打了疫苗之后出了问题，但是他们根本就不知道有这个网站。所以未来会怎样真的很难知道。川普就跟今天在这个节目一开始提到这个女生一样，我希望她的愤怒跟执着会让她变得更进步，更有方向，而且找到她无法被取代的方式。因为现在她能被攻击的点真的非常非常的多。那我今天想要讲什么呢？就是在人生当中，在人生的过程当中，绝对会有不如意的事情。而且当人生过得太舒服的时候，太平凡的时候，通常就表示被取代的时候要到了。一开始说这位蔡大姐在 Google 上班，一天只开两个会，剩下时间都在喝咖啡、吃甜食，然后搞到自己这个胃食道逆流，被开除了，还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被开除。但是像川普这样的人，他努力了一辈子，奋斗了一辈子。76岁的他还想要继续努力，78岁他还想当美国总统，这个精神是非常值得我们去学习的。我们不应该浪费任何学习的机会，我们不应该放弃让自己进步的机会，更不能失去目标。而且，当我们人生出现困境的时候，更是要找到自己的出路跟方向，而且要付出行动。例如像《路德记》里面的路德一样，他这一辈子过得很苦。但是他的方向是很明确的，他就是要选择跟随神。他也付出了努力，也付出了劳力，不断的照顾他的婆婆。身为一个外邦人，但是却说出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亲自的去捡麦子当劳工，而不是觉得说自己长得天真漂亮还年轻就去找波阿斯。我们处在困境的时候，如果我们的方向跟目标明确的话，就会让我们更有动力的继续努力。圣经上面所有的人物都是这个样子的。每个人都是罪人，但是都是靠着神跟神一起同工而得胜。现在的美国，现在的加州非常糟糕，打压基督徒的声音越来越多，越来越严重。就是我们更应该坚持我们自己，让我们自己成长，而且不要失去目标的时候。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